别人玩游戏是送钱，我玩游戏是送命啊！平女立下，与地三元，下有地能，右地平安，这就是天气。你放心吧，我死不了的。废物，闪开！臣有要事急走。朕还有要事，将军先请回吧。驾！娘娘赏你请，你还不谢恩？陛下对臣的怀疑，难道比对我的性命还重要？护着的到底是什么人？快走！这宫里通奸虽是死罪，你若是肯说实话，本宫便大发慈悲，赐你二人合葬如何？